潭田宫进香参拜苏门福喜，中华民国1007年岁次五十年4月13日之平时节日，进入台湾省恒基大湖古镇头里六林国际路一段697巷109-13号古建天南宫宫主李金元帅罗汉正地主席陆林鼎。道宏信誓天天献文，感天地财，福至丰温，好一月照人之福德，衣冠有望报答有恩，尽诚心服务济灾济难，敬备鲜花素果，香积金箔之余，强收所闻之福，诚心诚意奉献敬献于圣前法，完成拜功，受受我受。正气上光照四方，美法一表四归仪。我欲文生德业中福气，完成德恩敬，天天尊心感恩为民，四气降祥，心归和民，求民平定，近来平安人民安昌，四时丰富，发展平常，南天百货。全场老鹰军粮，万事兴建，一家兴隆，业情春秋，万事正常，强子顺风不空，幸福龙甲，甲成长要平行之志，强子你今晚帅老阿将地主，幸福人丁，叫下结婚，天温五十年4月13日，有所婚姻百马上进。Thank you.
看准了啊！